7年前上市的 iPhone X， 换个电池还能使用几年？粉丝描述：这台 iPhone X 7年前加价了2000从黄牛手里购买的，一直都很爱惜的使用，除了电池不耐用，其他的没有任何问题。因为换了新款 iPhone， 这台 iPhone X 回收置换只能折个几百块钱。抖音刷到我的视频，苹果精细化维修非常专业，今天就给这台手机换个电池。我们给出的方案是移植一块巨性高容量的电芯。iPhone X 这款机型可以写高容量底层数据，续航直接拉满。如果视频上展示的精细化维修你比较认可，刚好你也有换电池的需求，点击左下角团购链接，找到对应的型号，团购一张券即可到店使用。精细化维修视频有点长，请您慢慢欣赏。